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Jeff Ma，现在是北京时间2025年11月26号的22点44分，欢迎大家收看本期视频啊。那么最近做空还有做多都总算是吃了波肉啊。然后咱们再给大家看一下最近的实盘啊。我们这个一个是做空在 SDEC 上一期，就是昨天，虽然说我们是保本损出局，但是有社群粉丝是跟着吃肉的，就是最低点差不多是480几，好像是做空吃到的，我们可以看一下啊。不要说我们是事后诸葛亮，但是我们设置的保本损失又是在590，没有设置在595，所以很可惜。那就是叫什么？你看我们说的，当时说会回踩EMA200，往期视频都可以看到的，那确实是止盈了。只是我们设置的保本损失要赚个手续费，所以我自己是保本损出局的，实话实说啊。我们这个 CDEC 没有吃大肉，但是我们其他的有吃大肉的。然后可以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叫，哎，我操，那个没接到吗？没接到没事啊，就目前做空的一个这个以太坊。是目前的话是还在持有中啊，然后索拉纳的话是保本损出局了，136出局的就也是赚了个手续费，赚的不是特别多。然后这个是10月25号，就昨天的那个单子，就是2.35块刚做空，然后最后也没到3000，然后这里面2800，然后最后手动止盈出局的，这里没有显示，那没有关系啊，反正就是告诉大家这个事情。然后目前现在美股开盘的话，我靠又开始这个高开了，直接就是这个缺口，直接就是高开，相对昨天是直接上涨了，那还是可以的。但我们再给大家看看讲这个大饼吧，还有大饼，还有以太坊。就目前的行情，我个人觉得就是这个，虽然不是说就是说这个大级别，就是说已经是真的是熊市已经开始了，但确实现在的走势还没有回到一个特别健康的状态。就是接下来只要有反弹，绝对是要目前短空啊，就是目前我觉得还没有到真正的底部，就是可能还要再次一个二探。当然，这个就是说具体什么时候时间我们也不太清楚。就是说这个底部不可能就只有一根针，那可能还会出现一个二探，甚至创下更低的低点。不要看现在反弹，从8万反弹上来，会反弹到6000多刀，就觉得这个牛回速归了。那目前的行情还没有完全乐观，虽然说我抄底的现货是还拿着，就是不越跌越超的现货还拿着，但是首先我们现货也没满仓，其次就是我们合约最近就是说找机会都是逢高做空，包括以太坊也是，山寨季也还是会有的，但是我就是不会像之前的一样很猛，包括你看。日线级别都出现了这种死叉信号，那确实是行情不容乐观啊！不能说最近涨起来了，你看之前出现这种金叉的信号，那就是大暴涨；那现在出现死叉了，那绝对是还有一波下跌的。就是说不能说幻想，我之前我也是希望我做多呀，但是行情实在没办法，确实行情确实说回调不够到位，或者说还有一波下跌，没有跌到底，这里不能说是底部。那接下来如果接下来跌的有时间2600是一个位置补仓位置，然后2400。就是这差不多这里起涨的位置，这里还是一个位置。就如果是抄底以太坊，包括为什么说昨天去做了一下这个 SOL， 那 SOL 我也是认为它相对以太坊绝对是跌的太多了，然后它的这个信号相对来说，哎，这个不是那个，我们用这个叫什么？用这个看，用这来看，你看索拉纳提前出现的这个日线死叉，然后直接暴跌。这个索拉纳跌的其实相对来说还跌得更猛的，像今年这个就是川普行情最高点是到将近300，290几。那这种行情就是说绝对不能幻想，就是说接下来我们确实得认清现实了，有的时候就是该做空得做空，就是接下来不能只会做多。前段时间就是之前过度，我之前去年也犯过这种错误，包括像大饼也出现这种死叉信号，那确实是很危险。这个行情就是说不是说我们说无脑的去左侧抄底，那一直止损，那确实亏了很多。那你确实，那只能认输，不能说一味的不止，没有什么地狱的行情，只有执迷不悟的自己。做金融市场，如果就是你总是刻舟求剑或者执迷不悟，那么你最后会觉得会亏的不能亏到你破防啊。包括我们之前也跟他讲了，就是讲过大饼的周线，真的是非常的危险啊，就完全不像这个，就是完全不像就是大牛市的感觉，确实是有这个。很大的这个叫风险吧，哎，这里的线没了吗？啊，没了就没了吧。反正目前的行情就是还是之前的观点不变，目前还没有出现就是完全上涨的这个趋势，或者就是牛市没有走，就是牛市我个人认为是还会有的，但是下跌还不够到位。然后最后祝大家早日发大财，实现财富自由，过上自己理想的生活。然后如果你对我社区感兴趣，或者你想添加我的社群，或者有不同的问题，都可以添加我主页的联系方式。最后感谢大家的观看。